养前的声音，保养后的声音。今天我们来学习中轴的日常维护保养。拍摄教学视频，如果不跟你说原理，那简直就是耍流氓。保养的步骤主要是把垫圈打开，然后把里面的轴承密封圈取出来，然后再把里面进行一个清洁，最后再上油。中轴需要保养的原因，是因为里面的油磨损了，或者是变得比较干了，我们就需要给它上油进行一个保养，让它使用的寿命能够更长。首先，我们用一把美工刀，从边缘部分，注意看我的手法，从边缘部分给它慢慢的放进去，然后撬出一点点以后，然后再这样沿着一点一点一点给它撬。注意看我手上的动作。好，我们第一圈的这个垫圈就拆掉了，用纸巾简单的清洁一下，把这种杂质的东西给它擦干净。好，接着这是一圈红色的密封圈，红色密封圈在撬的时候，我们就不能从外往里面撬，我们一定要怎么样呢？从里面这样子往外面撬，看到没有？从里往外这样去撬它，撬开以后，我们就能看到它里面的一个轴承。那么这个时候，我们可以使用 WD-40除锈的这种润滑剂去给它清洁一下。那么如果没有 WD-40，就像我就没有，用点酒精清洁也是可以的。我们的目的主要是把里面给它清洁洗干净。好，多转一下。我这下面是接有一个桶的，如果有 WD-40，效果是最好的。好，清洁完成以后，我们再拿出纸巾，把它完全的擦干净。当轴承清洁干燥以后，我们就可以对它进行上油了。上油的时候，黄油或者专用的轴承油都可以，或者是界面脂。我这里只有界面脂，所以我就用界面脂进行演示。用手把它涂在这个边缘部分。好，我们现在只是先涂在上面啊，一会儿还要把它按进去，尽可能的把它完全的按在这个轴承里面，让它能够织得更深一点。再来一点。如果有条件的小伙伴，也可以用到一把专用的那种油枪，把它打进去。接着我们再把刚才的密封圈给它装回去。装密封圈的时候，它也可以把那个油给它往里面压一点。好，密封圈就装好了。最后我们再把尼龙胶圈装进去。装这个尼龙胶圈的时候，它是非常的不好装，反正我们在试的时候就反复的多尝试，慢慢来，不要急。这样朝着一边，然后把它往里面压。最后我们再用纸巾把多余的油擦干净。好，这样一个中轴的日常保养就完成了。